筑成一个个凸起的巢穴。这些巢穴不仅能避开高盐度的湖水浸泡，还能借助泥土起到隔热降温的作用。盐碱湖带有腐蚀性的咸水，以及周围近50度的高温环境，让大部分掠食者都不敢轻易靠近，因此也让火烈鸟没有了天敌，从而可以安心地抚育后代。一段时间后，幼鸟们终于破壳而出，此时鸟妈会低下头，从口中吐出鲜红色的液体，而这些液体并不是血液，而是喂养幼鸟的专属营养液。在母亲的悉心照料下，幼鸟们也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逐渐成长。可这份安宁并不能持续太久。随着空气在烈日的炙烤下热得发颤，曾经围绕巢穴的水源渐渐干涸，原本湿润的土地也慢慢皲裂。为了寻找到新的水源，刚出生不久的幼鸟便要踏上一段